第七题，这也是一个题组。胖虎、小夫、大雄和静香四个人相约到儿童乐园玩辐射飞椅，启动后各飞椅将绕着 O 点做平行地面的圆周运动，如附图所示，请回答七到九题。第七题是问，请判断大雄所做的飞椅向心力的方向应该朝哪个方向。我们了解所谓的向心力就是永远都指向圆心的力，它绕着 O 点来旋转，所以 O 就是圆心。我们可以看到甲就是指向圆心的力量，所以呢我们的向心力呢就应该是所谓的甲，所以呢第七题答案呢选的是甲。问我们说向心力的方向是哪个方向，我们答案选甲，这就是我们第七题的答案。